本轮游戏全员出战，游戏开始前，8位挑战者先在伞桶里随机选一把自己要撑的伞。游戏开始之后，挑战者听到何经理背后喊“1、2、3木头人”的口号时前进，口号结束时便要停止移动，并且用伞遮住自己。如果被何经理发现，则挑战失败。谭健次回到原点，先全队拍到何经理肩膀的队伍获胜。加油！而且呢，所有人都会把自己的这个今天的最后一搏都是拼尽全力，所以这个伞就很重要了，对吧？因为有的伞是真的可以把你挡住的，有的伞你是真的是挡不住的。我当然也会尽量的睁一只眼闭一只眼，但是如果真的太过分了，那我也没办法，好不好？现在来，我说3、2、1之后，大家就迅速的站到一个自己心仪的位置后面。3、2、1，开始。对，先不要碰它，站到它后面去。来，3、2。好，一人一把。好，来，准备。哎，你选了？哎，一人一把，一人一把。好，他一直5号。好，来。哎呦，没事，换哈。哎，还换了？为啥呀？咋的？你们俩没事没，我刚开始选了5，你确定你要选5号对不对？哎，好，好，准备啊！我们一个个的来。首先，钟楚曦同学，请揭晓您的1号伞。哇，不错哎，这把打开它。3、2、1，打开它。打开的，打开的。根本挡不住。但还可以，还可以，对，这样的话我就算没看到了，对吧？这要挡住脸就 OK 了。好，楚曦这至少能用，好能用。这玩意儿1分钟都撑不了了，我感觉。好，来，下面谭健次，拿出你的伞吧。哦，正常的，正常的。正常的伞。哇！哇，你这好大！我的天哪！ 3、5个人嘛。喂，我这是伞吗？我这是盾牌呀！好，海文静，我们这个亏，我们这个这是个什么玩意儿？这不是婴儿车上的那个？还可以。你往后一翻，哦哇，这个好，这个好。好，来，老秦，这是什么？这是啥？高志平，这怎么开呀？推。哦，遮了当没遮。下面浩浩的了。这是小孩的那个。小黄鸭。你反过来，你得反过来，但是他就看不见了呀。你只能这样一直带着他，然后要我说3、2、1停的时候，你就带着他。哎，我觉得俊俊好像很喜欢这个，他特别认真。我感觉完蛋了，是不是？我感觉数字越小就要那个不一定，不一越定。来，勇敢的打开你这个。这什么啊？哇！刚刚好一把，刚刚好。不是，这节目组为什么里面还有个对， GoPro？很厉害。俊俊没事，你脸小，能挡。我脸很大哎。这个很好哦，挡得住。哎，能挡我们俩不？这刚刚好。好，这样大家都拿到了自己的伞，那各位就拿着伞到出发点。各位亲爱的朋友们，各位见习投资人们，你们最后放手一搏的机会到了。到底能不能拿到最高的投资率，就看你们谁最快到达我的身边。加油吧，各位！预备，预备，开始，开始，撒一停，撒一停，撒一停，停，停。停！好，首先文静同学，你慢了，我非常清晰看到你慢慢的把这个东西打回去的这个全过程，全过程。好，轩怡，哎，低头是没有用的，不是够不整个人挡着呢。你不去找高志婷，你不去找志婷，你那把伞是没有办法挡住你的，好吗？浩浩那个非常快哦，3、2、1停，歘一下就转过来了。撒一停，撒一停。好，可以啊，来准备。现在那2位，对，轩怡跟文静回到起跑线。
开始，再一跳，再一跳，再一跳。志婷为了等轩怡，没有动过地方。好，楚曦肯定得回到原点了。楚曦，我看到你的时候，你刚好在空中跑过去。但是这个龚俊哥，你得就是走上去哦，不能一只脚就是踩过来。我还没到上去这一步。哦，好，我还没有到。这可以。对。现在吧，就是从我的角度是完全看不到黄明昊的。大哥那把伞是不是？大哥那把伞真是挡住了绝大多朋友们跟在大哥后面，真的有饭吃，真的。大哥太棒了，太棒了！好，来，开始，再一跳。大哥这算？大哥，我竟然看到了你的脸。我回头的时候，你伞是侧面的。好，谭健次回到原点。脚已经掉下来了。俊俊，脚已经掉下来了。俊俊回到原点。俊俊回到原点。我觉得大家不能急，在独木桥上的时候一定要稳。你跑得越快，喊停的时候你越停不下来。是的，前面不着急，因为过了独木桥几乎就是如履平地了呀。对。过了独木桥几乎就是如履平地了呀。那个本来我都要过关了，文静同学莫无规矩，在后面一直偷偷打量木头人这个游戏叫。哦，对不起啊。回去吧。我给文静好奇心别太强。我想看桥的呢。好，秦霄贤和蔡文静聊天，回到原点。不是我。你看其他人都没有动，只有你过去聊天。你还点评你的搭档。哎，这么爱说话呢。哎，那边好，哎，我们跟着他们走吧。现在，朋友们，好消息，高志廷和吴宣仪勇敢地跨出了第一步，现在有一个人过来了。好，做好准备啊，预备，开始，再一跳。再一跳，呀呼！跳起来！我这5个字，又稳又惊喜。好。最好舞台。这种主戏太难了，真的。回去吧，宝宝。他挣扎了很久，现在有一个稳扎稳打的队伍，就是志廷和轩怡，他们非常的稳扎稳打。现在浩浩也慢慢的在接近啊，非常棒。但是呢，浩浩现在跟俊俊距离有点远，大家不要忘记是要同一队的2个人都到达才能算过关。预备，开始，再一跳。大哥，我始终没有看到大哥的脸，但是我看到他的伞呢，慢慢的跑。对，大哥这个伞虽然有帮助，但是过独木桥真的太难了。好，在这里我提醒一下俊俊啊，你刚才笑得真太大声了，真的。而且我要说一下文静姐啊，你不是用伞挡住了你的脸，你是用你的头发脸。他来不及了，你知道吗？他很聪明，他实在来不及了。预备，开始，再一跳。预备，开始，再一跳。再一跳。再一跳。大哥，忘遮脸了，大哥。忘遮脸了，大哥。我大哥一手好牌打得稀烂，拿了一个挡住全世界的伞，站到了最后。目前最有希望夺冠的已经来了，是不是？没错。而且他们俩是不是真的是走独木桥过来的？是的。哇，这么厉害的吗？再一跳。俊俊，你小心点，你半边脸你被我看见了哈。好，预备，开始。再一跳。开始。再一跳。这么近的吗？我不敢摸。这边独木桥有一个组合，你们看。但问题是他们还是没有走到独木桥上。回到原点。要不我们换条桥走啊？
你先往前走，我扶着你。那你呢？一会儿大跨步往前走一步，大不了我回去。好，朋友们，我们聊天啊，稍微尽量快一点，因为我家浩浩马上就要落枕了。不是，有何老师，我有个最大的问题啊，是我弄过来之后我喘不过气了。对，好来，加油啊！现在来第一名应该已经要产生了，各位亲爱的朋友们。没错，来，预备，开始，再一停，再一停，再一停。我扶着你，一会儿大跨步往前走一步，大不了我回去。开始，再一停。我扶着你。好，你们毕业了啊！龚俊和黄明昊毕业了。这边你们是在干啥？露营是吗？睡觉啊？老秦，这不能算吧？他没有在独木桥上。好，老秦回到原点，快开始吧！好，大哥非常稳，大哥这轮非常稳。哦，我天哪，你好厉害啊！快，大哥坚持不住了，快！好，预备，开始，再一停，再一停。好，轩怡过关，先过关。好，哥，你别动了，大哥。我找肩膀呢。哦。我能不能申请回到独木桥的头那儿？因为我没有踩上去。哇，他真的，以你这个精神，我跟你说，我让你回到中间一半，你太棒了。哇，为什么文静一直是跪在地上呢？哇，为什么文静一直是跪在地上呢？感觉他是爬过去的，你知道吗？这是怎么来的呀？文静姐像刚出生的婴儿，自己坐上了婴儿车。他不但是婴儿，还是自己的婴儿车。好，来，预备，开始，再一停，预备，开始，再一停。好，你过了。过了。他也过了，他也过了。我的腰，这是什么造型？楚曦，你该不会以为你在那儿就能拍到我吧？隔了那么远。好，有机会啊！来，预备，开始，再一停，开始，再一停，再一停。你找我干啥？文静直接过来摸我们了。你过了，文静还没过，文静你没摸，你摸错了，宝宝。文静姐刚刚那个帘子一打开来，找着我就，哎，不对。跑过了可还行。好，预备，开始。何老师，就剩我们俩了。对。只有我们俩了。就是咱们俩。不是，因为这个游戏我根本看不到世界，我完全不知道，我以为我第一名。哎，你们还真是最后一名哎。好，最后通过整晚的资金投资的比赛，获得金牌投资人的是吴宣仪、高志田，逆风翻盘，真的是逆风翻盘啊！真的是逆风翻盘500元。对，最后以最高的金额拿到了第一名。所以呢，今天将由宣仪和志婷登上我们的投资人海报，剩下的6位呢都要转发他们这张海报，并且写出深情的夸文来这个祝福他们，夸他们。同时呢，剩下的6位要分享我们的好运转盘了。好，来各位请坐。所有人都不要动，好吓人你麦在我手里。好，现在大家有什么话要说的吗？该来的早晚要来啊！你好意思，你给把别人全玩光了。文静有什么话要对老秦说？今天这一路携手走来，你可太衰了。然后浩浩今天跟俊俊其实差一点笑到最后，对不对？没错。有什么要对自己的搭档说的吗？大麦，我要逆风去，是不是？没错，我要逆风收视爆棚，好不好？收视长虹，谢谢弟弟。点击率爆，好不好？好，那俊俊有什么话要说？哎呀，拼尽全力了，对吧？没有遗憾。没错。好，这个也叫做碰头彩，对不对？好，现在好运转盘转起来。哦，这个真的很吓人，这个。它是随机的啊。好，它速度越来越慢了，它要停了，
大哥有点危险。哎，还好。哎，走。应该不会是紫色重头彩吧？走。浩浩和俊俊，麦克风我帮你们拿。等一下，来你数一下，倒数。我会说3、2、1的，我会说3、2、1的。倒数一下。好，来准备，3、2、1，就这个 feel。我要你放弃，手势唱红，红头彩。nice，漂亮。好，好棒！但还好你们守住了自己的秘密，好不好？哦，对，这很关键。因为只有最后1名，也就是说，萧贤和文静如果跟我分享了秘密，我才跟大家讲。对，但是他们没有，所以呢，祝贺你们啊！您好，星期六，下节更精彩。第2个项目就是指压板3级跳。我们来说一下规则。规则是这样：每位挑战者需要在指压板上完成3级跳远，第3级跳远落地后必须站定3秒才算成功。跳远过程当中，嘴里的哨子发出声音，成绩就作废。最终跳远距离最远的挑战者获胜。这一轮的挑战者是高志廷、黄明昊、龚俊、蔡文静。哦，有请。刚刚浩浩说这把你 all in 我说我也上。哎呀，加油！投我，我腿长，腿长，明白了。先不着急拉票，不着急。我试一下。你先试试，它是硬的。哦呦我的，它是尖的。对，太吓人了，这个真的是。好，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我们的4位挑战者投资回报率分别是多少？来，请看。肯定蔡文静最高。志廷的投资回报率是2，浩浩是5，俊俊是8，文静是10。我也挺高。我这么低。志廷哥本来钱就少，本来钱就少，他倍率还低。为什么他这么小啊？我针对我，针对你，针对的只有我。没有，是这样的，这个投资回报率跟各位的目前的资金是没有关系的。对，它不会因为你目前没有钱，我们就给你投资回报率高。其实是根据每个人的体能。简单来说，它就是上一版的弹剑刺。大家懂了吧？懂了。好，下面呢，我们进入一个拉拉票的环节。好，首先浩浩你先拉拉票。首先呢，我跟大家讲，就是我练过3级跳。哦呦，我跳得远，忍痛和跳跃我都 OK， 所以选我。浩说的所有的优点我都具备。我身体里流着就是胜负欲的血，我现在已经激起了我的胜负欲。我身上也流着胜负欲的血，我就是把那个哨子咬碎了，我都不会让它发出声音。哨子吞到肚子里，我也不会让它发出一丝丝的声音。为什么好6团的人都想吃哨子呀？能不能就含着它就行了呀？一个要咬碎，一个吞。对呀。下面俊俊拉票。刚才他们说的那些优点呢，你都具备，你也全有。我确实不具备，但是我这个忍痛还是可以的啊，腿长，皮厚啊，皮厚。然后呢，我也是比较有胜负欲的人，明白？就算我把这个哨子吃下去啊，我也会拼尽全力。好，现在我觉得是时候响起那个我要一步一步往上爬的音乐了。没错，因为高志廷要开始拉票了，朋友们。猴子们，你们就可怜可怜孩子吧。那个真不容易啊，给点翻盘的机会吧，好不好？那个钟姐6000多块钱，那个少给点，那2倍就当玩了，好不好？来点啊，好，谢谢啊。这是投资吗？这是施舍。好真诚，好真诚。好，下面呢我们就开始进行秘密投资，各位投资要想好了就可以到我们这边来，好吗？说你们4个呢，都不投是吗？你们是干啥的？什么意思？都不想投是吗？
我以为我看错了，就这4个人出乎意外的这种所有人出的，没有人投资，都不看好，我们不配了，对，我们不配，是我们不配了。没反应过来，还在思考。我在算。好，下面第一个投资人已经来了，请你指一下你要投给谁。第4位你要投给谁？了解了，这么说吧，场上竞争极为激烈，每一个人都建议拼尽全力，好不好？好，因为你们的投资人对你们寄予厚望。好的，我感觉这一次大家都非常的大方，好不好？好，第一个出场的是我们的浩浩黄明昊。现在黄明昊上场，他脱掉了外套，哇，胜率上来，加油啊！你去哪儿了？你去哪儿了？你完成了跳出毯子。我们要站定才算，站定才算，这次不算啊。浩浩，我跟你说一下你的刚才这一跳的3个违规的地方，好吗？第一，你踩线了；第二，你并没有停留，你跑出去了；第3，过程当中哨子一直在响。我就是把那个哨子咬碎了，我都不会让它发出声音。走丢了。你要冷静，因为你只有这一次机会了，好吗？浩浩，只有这一次机会。冷静，稳住，冷静啊！有，来，浩浩加油啊！来，黄明昊的最后一次机会，冲吧！你跳得太猛了。可是，他站定的位置在这里啊。不行，他没有停住，没有成绩，没有成绩啊！再给我次机会哦。没有成绩。但我双脚停了呀。要3秒。再给他一次机会吧。孩子啊，就是年轻气盛。我双脚停在这儿了。孩子，再给他一次机会吧。你给他一次。我双脚停在这儿了呀。老齐，你没有投我。你先别说话。你是不是没投我？你走。再给一次机会。冷静啊！刚才一模一样的情况出现了，好吗？现在呢，能不能再给他一次机会？我们来问一下这边的3位朋友，好不好？再给一次吧。不给。好，蔡文静说不给。给我，文静。蔡文静。不给。文静。再给一次。你们这是白眼狼。那个白眼狼，走开！大哥，我错了。错了吧，文静？我跟你说，我是同命相连啊，被抛弃的感受。我恨你们，走开，大哥！再给一次机会，我也恨。走开！文静，破产吧你！文静，大哥也没投你啊。哎，不是说都有投资吗？那你别跳了，别跳了，我太难了。俊，可以给黄明昊再一次机会吗？不给，不给是吧？不给。他说的。你再给他一次机会吧。我说的不给，别给。说实话，你这组太难求了，一求仨还得真难。不给。哎呦，太累了，你再给他一次机会吧。老齐，不给。对吧？不1800吗？1800吗？你再给他一次机会。我宣布，黄明昊没有机会了。年轻气盛啊，冲出去了。下面朋友们，蔡文静能不能够逆袭呢？加油！文静，
没事儿，你勇敢的跳，你的命运都是自己做主的。对，真的没有人选我是吗？不一定，你先跳，好不好？我要当黑马。好，黑马来走，走。漂亮。哇！啊，太疼了吧！好痛啊！520，蔡文静跳出了520的成绩，来，掌声给她，好棒，好棒，好棒！太疼了，你确实很能吃苦。他是跪过去的，疼死了。那接下来挑战的就是大家最关注她命运的高志婷。志婷加油！在这里我要告诉志婷，你一定要好好跳。我可以告诉你，你身上有投资哦。铁子们看我吧，铁子们。好，来，我们给高志婷加油，好不好？志婷，好棒，好棒，好棒！加油！加油！加油，铁子！加油！好 ，OK， 准备，高志婷的挑战，出发！他太棒了，他太棒了！哎，这个位置吧，这个6.3米。哇！6.3米，这是高志婷的成绩，来，掌声给他鼓励！亮！好，非常棒！你已经为了你的投资人拼尽全力了。是你吧，铁子？接下来挑战是龚俊，大长腿儿，可以的啊！加油！预备，开始！哇哦！还有。我的天，他好远啊！龚俊跳了一个520，哎，啊，520，我再来一个，再来一个。你前2步夸大一点。我知道了。哎呦，我的天哪，好疼啊！一直碎念。没事，就当做了一个足浴了。对。脚底按摩。哎，刚才吹哨了吗？没有吧？没有。刚才非常好，你死死的。非常好。再来一个。好，俊，准备，开始！加油！哇哦！这个成绩的突飞猛进令人惊叹。我的妈呀！5.9米，没有能够跳过高志婷。哎呀，糟糕！但是已经是非常好的成绩了，很厉害。好，那我们在这边宣布，为我们龚俊投资的有钟楚曦。Sorry， 没关系，我有钱。他拿出了目前为止最大的一笔投资金额，2000元。我投2000啊！哦，Sorry， 2000元打了水漂，了。我还有4000。给黄明昊投资的谭健次投资800元，现在谭健次累计资金2000元，还有好多。秦霄贤之前的所剩资金是1800元，他为黄明昊投资1800元。怪不得你这么激动。Oh no！ 你 all in 了 ，all in 了。哦哟，妈呀 ，all in 了。我说再给他一次机会，你不给。感动了，老秦，你对浩浩越好，蔡文静越难过。蔡文静说1分都不留给我呀。蔡文静没有能够得到投资，非常的遗憾。宣仪手上有2500元的资金，他投给了高志婷500元。
目前吴宣仪手上拥有的资金积累到了3000元，辛苦了，3000元。与此同时，因为吴宣仪对于高志廷的投资，所以高志廷现在也拿到了1000元的投资回报，目前资金是1300元，所以高志廷目前逆袭成功。来，我们来。耶！不愧是干过活的。秦霄贤，光杆司令。我现在已经开始想秘密的事儿了，已经。我还在吃老本儿。